带去读唐诗。十里河上水高，作者袁杰。十里河苏东亭，下水满群山青。山为春，水为鸟，酒徒日日坐舟岛。长风连日作大浪，不能惠人闻秋风。我持中瓢坐巴丘，足饮数足以散愁。简介，这首诗作者呢，伫担任导修的次数作品时，石鱼河是伫导修的当边，有一座小湖壁，有一块足大的石头缀喺个中，迄块石头敢若像一尾游鱼共款。正中的奈何的所在呢，经过人工来蒸修，也就变成最实用天然的炖酒池。周围呢，佫再有真侪地球会当来坐人，就成为文人学书一会场所。书的万所呢，都是袁杰的笔号，用江风的词语来咏酒。只要那是休困呢，就载酒到石河独处一醉。环境中靠河岸呢，只要将手存直，就会当伫奈何的所在，有酒尽情来畅饮。这种的享受，敢像靠伫巴丘向群山之上来邀酒共一样。数座的好朋友，也敢像坐伫洞庭的湖区，看到载酒的小舟飘飘动动，迎向波浪来来往往。特别呢，伫这个所在作诗来坐骑秋行，到石鱼河就敢像到洞庭湖共款，热天的湖水并翻到湖边，群山的景色一片的漂亮。阮将群山当成一个酒杯，将湖水呢当作是酒池，高高宽坐在四周来环饮。尽管烈日狂风吹起，湖中泛起了寸寸的波浪，不过呢，也未影响载酒的小船，反倒当来成为一幅天然的美景。阮敢若像坐伫巴丘的山上，摕着长瓢来舀酒，和平且友，几杯畅饮，将心中的愁烦所有代志呢，全部驱散离尽。读诗的囡仔袂学歹，有气质，还有文采，读诗快乐哦。